着荷叶荷花的荷，今天我想吃水煮鱼，小伙伴想吃小龙虾，机智的我想到了一个2000起美的地方，新竹一，走起。 Welcome to Wonderland, we've got it all, potions and pastries that make you grow tall, forests and cottages, castles and carts that can talk。健身上油了，十斤，餐巾纸都有。不能吃辣的，就是这个蒜香油焖。油焖，咱上次吃的蒜香，这次吃油焖，没有清蒸是吧？这小龙虾哪是清蒸的？有啊，在南方吃过清蒸小龙虾，特别好。咱们这个，咱这属于川菜锅。哦，太好了，上面还有蒜。我这可是味道封面图。小龙虾开吃，头把它以后在这儿摁一下，这口就退了，就凉了，然后这样就可以放了。还有黄，油焖咱家里做不出来这个味儿，可是油焖都是提前都做好了，就在油里焖着，家里肯定就不会焖那么长时间，也不会焖那么多调料。小龙虾就是不去下鲜，你能够炖出来一整个，证明这个下锅的时候是活的。紧吃不行，这样吃太不过瘾了，来口蒜吃。没味，嘿嘿。这啥？我一听我吵上了。嗯，龙虾呀。哦。啊！我今天我玩命的吃。好，我不救饼，我今天。嗯。嘿嘿。这油我们都是一次性的，这辣椒都可以带走，像这油你们都可以带走。嗯。你捞着鱼片，放到这个吸油面包片上，起个吸油作用，吃到嘴里不是没有那么腻乎。第一次吃水煮龙利鱼，一般是咱俩一带吃龙利鱼，剩的是能看出来是蛤蟆那种样子。但是龙虾的龙鱼和白鲨鱼咱就分不出来，口感确实还不错，没是白鲨鱼的味儿。白鲨鱼是有一股药味儿，这水煮龙鱼的优点就是没刺儿，所以吃起来口感会更加滑爽。大口的吃肉，但是缺点是没有鱼皮，特别喜欢吃水煮龙鱼的鱼皮。龙鱼就是得把鱼皮撕下来，不能吃肉，所以这是缺点。凡事必有优点缺点，没有那么多两全其美的事情。酸枣就是那个蓝莓，有杏仁，杏肉，还有那个枸杞、葡萄干儿，解辣神器。那、啊、这好好喝，酸酸甜甜的，不管是颜色和味道都特别像玫瑰茄。香葱春卷儿。春卷儿。你想想春卷是不是应该放在家里的那个小春卷？嗯，小春卷这个好长啊。天津卷圈里的馅儿，豆干、绿豆菜、香菜，脆脆的，也不是特别油。手工气泡冰粉，哎，好香，你看好香啊！炒的花生，炒的黄豆，葡萄干、麦片，感觉是把花果茶的料放在里面。看成酸，主要针对那些二胎的，但是我觉得周围的人都没有二胎，大部分的选择是我生或者生一胎。没有人会选择我省二胎或者省三胎。二胎是哪年开放的？也四一五吧，一五年应该。间隔多长时间？五六年。证明没有效果嘛？其实说是开放三胎，还是计划生育啊？你要真的开放的话，你别管了，你想生多少生多少，那才叫开放啊！我这奇怪了，咱这市场经济这么多年，为什么所有的事儿前排都在个计划？做什么事儿都要先定个计划，按照计划去完成，不是市场经济了吗？要市场去决定嘛？房子便宜了，养老、医疗、教育都完善了。大家自然就生了呀，啊，还有就业，给女的福利，男女平等就可以了。女的写男的也得写，而且福利不能完全是企业承担，得国家承担。这现在还有独生子女费，我觉得这不就矛盾了吗？政策就是面多了加水，水多了加面，
最后一看面盆不够了，人口不够的时候呼吁大家省饮食母亲，然后后来人多就开始计划生育，这些人少就开始开放三胎了。哇，这样好吃，这样好吃，这比煎蛋吃整的蛋好吃太多了。米饭肉口味，酱香味特别浓，甜甜的酱香味。食物全部吃光光，比较推荐水煮龙利鱼，味道很温和，口味没有很重，他家的油也特别清澈，最主要的不用吐刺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给我点个赞哦，拜拜。